为什么猫受伤生病也会打呼噜？很多养猫的人都有这个习惯，猫趴在你身上开始呼噜，就觉得它现在很满足很开心，感觉自己是个称职的铲屎官。但这个判断大概率是错的。所以猫打呼噜它到底是什么意思？其实猫发出呼噜声和开心的关系比你想象的要小得多。呼噜声本身是靠喉部肌肉快速收缩和放松产生的，猫没有专门负责呼噜的器官，频率大概在25到150赫兹之间，吸气呼气都能发，连续不断，像一台小型发动机挂在你腿上。问题是，猫在什么情况下会发出这个声音？研究发现，猫开心、被撸舒服、受伤生病、极度紧张、快死的时候都会打呼噜。猫在手术台上，在极度应激的状态下，同样会发出呼噜声。这个时候显然不是因为开心，更像是一种自我安抚的机制。类似人紧张的时候会不自觉的抖腿，或者小孩哭着哭着开始吮手指。呼噜是猫用来调节自身状态的工具，不是用来告诉你它现在心情好。猫的呼噜声频率25到150赫兹这个区间，和医学上用于促进骨骼愈合的振动理疗频率高度重叠。低频振动可以刺激成骨细胞活性，加速骨折恢复。运动员受伤之后做的振动理疗原理就是这个。猫科动物有一个普遍现象，从高处摔下来之后，骨折概率远低于同体型的其他动物。除了反正反射这个原因，研究者认为猫在日常持续发出呼噜声，可能一直在强化自己的骨骼密度，让骨头本身就比一般动物更抗造。也就是说，呼噜这件事儿可能从一开始就不是为了表达情感进化出来的，而是一套自我修复系统。开心的时候用来维持状态，受伤的时候用来加速愈合，濒死的时候用来做最后的自救。你以为猫趴在你身上呼噜是在撒娇，但没准它只是在做康复训练。当然，这不代表猫呼噜的时候一定不开心，只是呼噜这个行为本身传递的信息远比我们以为的复杂。单靠呼噜声判断猫的状态，很容易被它骗。被猫骗这件事也不新鲜，而且猫骗你的手段比你以为的多得多。先说猫叫，野猫之间几乎不用这个声音互相沟通，喵叫是猫专门对人发展出来的，频率刻意落在人类对婴儿哭声最敏感的区间，听到之后人会产生生理应激反应，本能的想要回应和照顾。你每次听到猫叫觉得它好可怜，那是你的神经系统在被精准触发，不是你共情能力强。再说慢眨眼，很多养猫的人知道，对猫慢慢眨眼，猫会觉得你在示好。这个说法本身没错，但反过来想，猫对你慢眨眼是因为喜欢你吗？不完全是。慢眨眼在猫的语言里是主动放弃防御的动作，意思是我现在没有敌意，我没在盯着你。猫之所以要特意做这个动作，恰恰是因为长时间对视在猫的世界里是攻击和支配的信号，它需要主动打破这个紧张感。所以猫对你慢眨眼，与其说是在表达喜爱，不如说是在告诉你它现在选择信任你。还有猫用脑袋、下巴、侧脸蹭你，很多人觉得这是猫在撒娇，感情好的表现，确实有感情的成分，但同时你要知道，猫的这些部位都有气味线，蹭你的过程里，它在把自己的气味留在你身上。往好听了说是认你做自己人，往直白了说是在给你打标记，告诉其他猫这个东西是我的地盘。你以为你养了一只猫，实际上是你被一只猫给标记管理，但它带给你的情绪价值都是真的。